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今天来修一个同样粉丝的冰箱主板。这是一个电源闸机二修的。粉丝说代换了一个电源模块上去呢，然后输出电压跳动不正常，这应该是这个模块功率小了。那这样子呢，我们还是得把原电修复。这边呢已经拆了很多件，扣一这个位置应该是开关管，顺着过去呢，这个位置是一个6角的电源芯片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模块拆掉，注意把之前的电源给恢复一下。先把保险烧黑的这个位置清洗一下，再把之前改的模块拆掉。经过检查呢，电源部分还有损坏的元件没拆完啊，比如这颗二极管，这是开关管3级的一颗放电管。下面恢复原液之前呢，还要把烧毁的铜箔接好。OK， 费了78个小时呢，终于把所有的元件，包括芯片和这边缺失的电路接头电阻以及电容全部补好。然后呢，这边查出一个关键性的元件，就是这个啊，它是尖峰吸收电路上的一个二极管，这儿用的是 ES1M 快恢复1安的。跟大家开路实测一下，正向导通值 0.4， 再看这是反向值 0.5， 正常反向值应该是无穷大啊。那这呢也应该就是最初的闸机原因了。这个不找出来，上电又会炸啊！这儿代换一颗2安的快恢复，功率大一些。焊好最后一颗配件，清洗干净底板。接下来大家手机随便拿啊，我感觉不会炸，直接省电，没炸吧？测量300伏，320正常。直接测量开关电源输出，这路 15.7 正常稳定。再看其他路，12伏也正常。这芯片供电 11.7 伏没问题。看一下驱动板上的直灯成功点亮。好了，那这样看来呢，我们这个原装电源总算是完美修复了。就看来呢，其实这种电源非常简单，同行师傅呢不可能不去修啊。估计就是因为这颗二极管，导致呢要么修了保护，要么修了炸啊，最后干脆就代换模块，模块代换了不行，就到我这里来了。可惜了，作为粉丝呢，你成功就差最后一步了。最后需要系统全面学习电源维修的铁，可以看一下专业小网册或者主页橱窗，都有详细的理论课程视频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